我拍这个做饭视频啊，还是以乐呵为主，不能要求太高。这要能出去了，谁跟家做饭呀？得了，这是做一个红烧排骨啊。凉水下锅，血沫子抽出来，排骨酥脆呢，咱就得过2遍油。先过第1遍油，达到这种周围都有点微焦了，咱就可以捞出来。小火下冰糖，炒好色之后直接第2遍上色，把葱、姜、桂皮、大料搁进去，转成小火，一铲子老抽，一铲子生抽，再来点佛油，都放进之后就开始兑水，水没过排骨就可以。根据自己口，喜欢甜点就再多搁点糖，我就再搁个6颗，1勺盐，1点鸡精，行了，转成中火，火开了之后转小火，咕嘟15分钟20分钟，转大火收汁儿，下点芝麻，多漂亮，急活。美味。